咳嗽不停，这个中医小妙招快收藏！大家好，我是梁医生。最近呢，好多朋友中招了，感冒后啊，咳嗽的没完，有些人半个月，有些人1个月，有些呢好几个月呢都好不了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问题啊，我先来教你一个中医非常好用的小妙招，帮你来去判断你的咳嗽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的。这个妙招是看什么呢？就是看你的痰。你看，如果咳嗽的话，通常呢都会有一些痰的表现。那你见过哪几种痰呢？首先，第一种会咳白痰，是不是？这是最常见的。那第二种情况呢？很多朋友一开始是咳白痰的，咳了2、3天、3、5天之后，发现痰开始变浊了，开始变黄了。那这就是第二种情况，就是咳黄痰了。那还有第3种情况，就是呢痰特别少，难以咳出，或者咳出来之后发现痰啊特别黏，甚至呢就直接一点痰都没有。所以说我们最常见是不是就这3种情况呀？那我今天教你的这个小方法，虽然说可能并不是特别准确，但是呢它很实用，对于我们普通人来去快速判断你的咳嗽在中医上是什么原因引起的，其实还是很好用的。那首先我们先来看第一种情况，就是白痰。那这种白痰呢，多见是因为啊，比如说外感了，就是比如说被寒风吹了，受凉了，出现一开始感冒，后来就咳嗽这样的一种表现。那咳吐白痰多见是因为风寒袭肺导致的。那这个时候可用的中成药就特别多了，比如说呢，像通宣理肺丸，那比如说呢，还有像橘红痰咳颗粒。那如果你的痰多窒息，并且兼有一点的怕冷怕风的这种外感的症状呢，小青龙颗粒效果呢也是非常好的，又快又好。那这几个药呢，你先把它给记住了。那如果呢，你发现你现在没有什么怕冷怕风感冒的症状，并且这个咳嗽时间已经挺长了，都将近呢半个月、1个月以上了，并且呢痰特别多，颜色还白，那这个时候小心啊，并不一定是外感风寒了，有可能是因为脾虚湿运。因为我们中医上讲叫脾为生痰之源，而肺为储痰之器。如果呢咳嗽时间长了，一定要看看有没有可能是脾胃虚弱、痰湿内生导致你咳嗽痰多。那这个时候它典型的表现呢，就是咳嗽、咳痰白稀，并且伴有啊像腹胀啊、大便溏稀啊、消化功能减退啊等一系列的脾虚湿重的表现。那我们比较常用的药，比如说二陈丸，还有呢平胃丸，那这样的药物啊，它呢就更擅长了。你看，我们先讲完白痰，那我们再来看第2种情况，黄痰。那黄痰，尤其是你感冒之后出现的咳嗽啊，那最多见的就是风热犯肺，或者是外感风寒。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干嘛？入里化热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用一些清肺热的药物。那清肺热的药物啊也很多了。那比如说呢，像这个清肺益火片。那再比如说呢，像橘红丸呀、鲜竹沥呀，那这一类的药物呢，都有比较好的清肺热来去呢止咳化痰的功效。那对于小孩来说呢，像小儿肺热咳喘，那这一类的药物呢，效果呢也是比较好的。我们还有一种一个很经典的药叫做麻杏石甘糖浆，又叫做麻甘糖浆或者麻甘颗粒。那这个中成药啊，主要来自于麻杏石甘汤的经方化裁成的一个中成药，也是非常好的。那第3种情况就是什么？干咳无痰了。那干咳无痰呢，如果是因为外感导致的话，多见叫风燥犯肺。那风燥犯肺，那主要是什么呀？就是燥邪。那干燥的这种邪气容易伤什么呀？伤阴液。那所以说这个时候啊，你看，要不然是干咳无痰，要不然是痰少滞黏难咳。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？既然是燥邪伤了我们的肺经肺阴，我们就干嘛？润肺嘛。你看我们平时用的各种各样的糖浆啊，就是蜜炼的，比如说蜜炼川贝枇杷膏啊、雪梨膏啊，那各种蜜炼的糖浆，你看这一类的药物是不是就更偏重于润肺了？因为里面常用的像蜂蜜啊、雪梨啊，都有很多的这样的帮助，并且呢，里面用到的川贝也是一味非常好的润肺的良药。那我们常用的像川贝雪梨，找一个梨，把心给挖掉，把川贝粉呢放进去，隔水蒸。那蒸啊，大约呢5到10分钟，把梨和川贝粉全吃掉。那这不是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小方法吗？所以说呢，如果你是因为外感导致的干咳，那一定要记着各种各样的糖浆，效果是最棒的。那如果呢，你发现啊，我这个咳嗽也没有什么外感，它就是常年的干咳，并且呢咳了好久，就是呢痰特别少，并且伴有口干、舌红、
苔少，一伸舌头啊，舌苔很少，甚至没有舌苔。到了晚上睡着了觉啊，就出汗，一醒汗就没。平时你看两个颧骨这都红红的，尤其是到了下午啊，身上就一阵发热汗出。如果你有这样的表现，一定要记清了，肺肾两虚啊。多见是呢，因为肺肾的阴虚导致的干咳。那我们可以用什么百合固金片，或者呢麦味地黄丸，这些药物啊，可以对于这种慢性的肺肾阴虚导致的咳嗽啊，有非常好的帮助。所以说讲到这儿了，你看我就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就看痰，你到底是白痰还是黄痰，还是干咳无痰，就可以帮助你来去判断你的咳嗽属于中医的哪一种类型，又该怎么来调。那我们中医上讲咳嗽的原因非常多，我今天也只是给大家讲了几种最常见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简单的小方法一定对于你的咳嗽有非常好的帮助。好，本期课程到此结束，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。